好了，兄弟们啊，大家好啊！咱们又到了一台全金属的丝感挖掘机啊，大家看一下，很香哇！看到没有？哇，满满的！哇，这个大电池，这个电池还是有点小啊，只有4400毫。咱们现在把这个东西拿出来啊，来，遥控器，看到没有？这遥控器手感还是相当可以的啊，非常的喜欢。然后这个说明书一本啊，看到没有？这是说明书，把这个拿出来，把挖机拿出来啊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 B3的充电器，现在把挖机拿出来，哇塞，很沉哦，好像重量是20多斤，可能在22斤吧，这个一个整体的，非常漂亮啊。有点这个虚位还是有点大啊。咱们这一台呢，这一台把它就是拿过来以后啊，现在准备把它全部拆掉，里面所有的零部件拆掉，就是把这个动力系统全部拆掉，准备把它改成液压的啊，改成液压挖掘机。后期的话，我会给大家更新一下这个拆解的视频，然后还有就是，然后把它升级液压的一个视频。这样子啊，非常的漂亮，给大家看看细节。这是它的一个遥控器，看到没有？非常的丝滑啊，还是可以的啊。丝感的挖掘机遥控器做成这样的，相当可以了啊。我们来看看这个挖掘机，这个挖斗还是相当可以的啊，一个拳头大小，我一个拳头可以放进去。这个驾驶室。细节还是满满的啊，非常漂亮。这个大电池仓，看到没有？好大一个电池仓。好，后面给大家做一下拆解视频。